健保署有上新的統計，114年健保的這個癌症醫療的支出是要到1567億，這個數字啊是歷來上界多。也佇咧醫療費用內底呢，肺癌是排佇咧第一，腰鞘癌排佇咧第10，也這嘛是腰鞘癌佇10當來第一擺排着名。癌症繼續是咱國民眾10大死因之首，健保支出也按呢提升。根據健保署的資料顯示，114年癌症醫療支出費用約1567億，創下新高。民眾抗癌戰線當一直扭長，尤其紅叫做癌王的腰鞘癌，醫療費用排名第10，也是10年來頭一擺列入。癌症相當惡性，一般我們看到都是第3期或第4期，然後平均存活率大概不到半年，大概就治療失敗。即使剛開始治療效果很好，大家都很高興，家屬也很高興，但是一下子反撲回來的力道也很強。癌症醫療支出甲就醫人數雙雙成長，前3名由肺癌、胰癌、大腸癌包辦。健保署分析，主要原因除了加入高齡化社會，閣甲體檢覆蓋率提升有關係。像推動針對肺癌的低劑量電腦斷層等，雖然效品支出增加，不過也反映出早期發現、早期治療。最後的目標是有效降低癌症死亡率。希望可以早期篩檢、早期治療。那希望說，大家被診斷的時候，其實是在早期，而不是在晚期。整體大家的這個意識提升之下，所以確實有看到它的人數有增加。那因為人數增加嘛，所以接受治療的也會增加。健保署推動擴大早期體檢、早期診斷治療，閣導致新醫療科技甲癌藥基金，希望予每一份健保資源攏會當開始守護民眾的健康。另外，防治成效，健保署表示，目前擴大的體檢甲治療投資，猶原需要時間觀察，有計大約3至5年了後，才會當佇存活率等指標上看到明顯變化。記者綜合報道。